嘿，大伙儿好啊！今天想跟咱们聊一个特别现实，甚至有点扎心的话题。这事儿是一位粉丝老爷叔分享给我的，他用自己的亲身经历，给我们所有人，尤其是上了年纪的朋友们，上了一堂价值千金的课。老爷叔是一位退休老师，教了一辈子书，桃李满天下，退休金1个月9000多，按理说这小日子应该过得相当滋润了，对吧？可就因为一场不大不小的病，让他看透了人性，那真是一场血的教训啊。他告诉我，人呐，尤其是当你手里有点积蓄，身体又开始走下坡路的时候，千万别轻易把自己的底牌，特别是生病住院这种事，随便嚷嚷得人尽皆知。为啥呢？因为你永远不知道，你这条随手发出的消息，究竟是会引来真正的关心，还是会像捅了马蜂窝一样，招来一群只盯着你口袋的麻烦。老爷叔说，他这辈子都信奉一个道理，教材不外露，就是说不要轻易让别人知道你的经济状况。你想想，你要是特有钱，周围保不齐就有人眼红，心里不平衡，明里暗里给你使绊子。可你要是没钱呢，又可能被人瞧不起，觉得你没本事，踩你一脚都嫌脏了鞋。所以说，让人看不透你，反而是一种最高明的自我保护。老爷叔本来把这事儿看得很透，可人嘛，总有疏忽的时候。今年夏天，他体检发现肺里有个小东西，医生说的住院看看，他觉得不是啥大事儿，就寻思着在亲戚群里说一声，省得大家瞎猜，还挺贴心的发了张病房的照片，配文说问题不大，让大家放心。哎呦喂，他当时哪能想到，这条信息就像一颗信号弹，瞬间照亮了那些潜伏已久的欲望。一场围绕着他和他那点家底的大戏，就这么拉开了序幕。住院第2天，小儿子2口子就提着大包小包来了，那汤汤水水的，嘘寒问暖的，演的那叫一个孝子贤孙。可这温馨的场面没持续多久，大儿子一来，气氛立马就变了，空气里都弥漫着一股火药味儿。当天晚上，2兄弟就在病房里吵起来了，那声音不大，但字字句句都像刀子。大儿子说明里暗里的讽刺弟弟，说他这个时候跑得这么勤快，不就是惦记着让老爷子帮忙凑首付买房吗？小儿子也不甘示弱，立马翻旧账，说哥哥这么多年对家里管过问过吗？现在倒跑来冲大孝子了。俩人你一言我一语，把病房当成了辩论赛的现场，把探病变成了一场争夺感情分的博弈。老爷叔躺在病床上，听着这些话，气得血压蹭蹭往上涨。医生千叮万嘱要静养，可这家人带来的所谓孝心，比生病本身还折磨人。这还只是个开胃菜，更硬的菜还在后头。第3天，老爷叔的小舅子，也就是他过世老伴的弟弟来了，一进门那叫一个亲热，拉着手家长里短，把过去的情分全都回忆了一遍，气氛烘托到那了。话锋一转，说自己儿子要结婚，手头差点意思，想借个5万块周转一下。老爷叔心软，想着毕竟是亲戚，正要点头，旁边的大儿子一个劲儿的使眼色，他只好含糊其辞，说我考虑考虑。这话一出口，小舅子的脸瞬间就垮了，那变脸速度比翻书还快，带着点威胁的口气说，姐夫，咱俩这关系，你不会这点忙都不帮吧？我姐还在的时候，你们家但凡有点事，我们家哪个不是尽心尽力？这话说的真是往人心窝子上捅刀子。老爷叔的老伴3年前刚走，大儿子当时就炸了，直接跟小舅子对枪，说我爸这还病着呢，你们就想着从他这儿掏钱，还有没有人性了？你看这亲戚登门带来的不是感情，是明码标价的利益交换。这事儿还没完，没过2天，婆婆家的一个侄女也来了，哭哭啼啼的说女儿考上好大学了，可这学费生活费实在愁人。老爷叔一听孩子上学的事，心就软了，当场就答应给2000块钱。结果呢，这事儿让大儿子知道了，
又是一场狂风暴雨。大儿子气冲冲地质问他，说亲戚的女儿上学，你倒是大方，你亲孙子上个补习班，你咋一分钱都舍不得掏？看着儿子那张愤怒又委屈的脸，老爷叔心里咯噔一下，他突然明白了，自己的好心在家人眼里竟然成了偏心。你的钱怎么花，花给谁，都有一双双眼睛在后面盯着，用他们自己的尺子衡量着，算计着。自打那条住院信息发出去，老爷叔的病房就没清静过，跟个菜市场似的，各路远房亲戚粉墨登登场，那叫一个络绎不绝。这些人啊，探病是假，探底是真，有的呢，旁敲侧击的打听他的医保能报多少，商业保险赔多少；有的呢，拐弯抹角的问他手里还有多少存款，够不够养老。更离谱的，还有人试探着问他这套房子以后打算留给谁。那一刻，老爷叔觉得自己的退休金、医保卡，甚至是他这个人，都成了一块唐僧肉。啥叫唐僧肉？就是《西游记》里那个吃了能长生不老的宝贝，谁都想上来咬一口。他的这些亲戚就是把他当成了那块肉，每个人都想从他身上刮下点好处来。最让他心凉到骨子里的事发生在一个深夜，他半夜口渴醒来，迷迷糊糊听见病房外头小儿子和儿媳妇在窃窃私语。他竖起耳朵一听，那几句话像冰锥子一样扎进了他的心里。儿媳妇说，爸这病往后得天天吃药，花销肯定小不了，咱们这房贷压力也大，早晚不得咱们管吗？要不干脆把他的房子卖了，搬过来跟咱们一起住，还能省点事儿。那一瞬间，老爷叔觉得浑身的血都凉了，他这才彻彻底底的看明白，原来他们关心的根本不是他的身体能不能好，而是他的资产怎么分，他的房子怎么处理。第二天，老爷叔就做了个决定，谁的探病也不接受了，直接请了个护工照顾自己。出院那天，他谁也没告诉，自己安安静静的回了家。到家第一件事就是退出了所有那些所谓的亲戚群，只在群里留了最后一句话：已出院，身体没大事，谢谢各位关心。他想通了，这些人不是不关心他，只是他们更关心他的钱、他的房子、他的退休金。这种关心太沉重，他要不起。大病一场，大彻大悟。从那以后，老爷叔做了3件事，他说这是他后半生安身立命的根本。第一，他把存款分成了好几份，存在不同的银行，全都办了定期，让谁也摸不清他的家底。第二，他找了个信得过的学生，是个律师，悄悄立了份遗嘱，把自己的财产归属安排得明明白白，断了所有人的念想。第三，他不再沉迷于那些虚假的血缘亲情，而是加入了以前老同事们的活动圈子，大家都是同龄人，有共同话题，更能互相理解。谁家有事了，打个电话，搭把手，比那些只会在你生病时盘算你家产的亲戚可靠10000倍。所以啊，朋友们，听完老爷叔的故事，咱们是不是也该琢磨琢磨，人老了，钱真的是咱们最硬的底气，而人心呢，也只有被伤透了，才知道要给自己留一手。最大的悲哀不是你生了病，而是你前脚刚说不舒服，后脚就有一群人围着你，眼睛里闪着光，心里的小算盘打得噼里啪啦响，盘算着怎么分你的东西。记住一句话，真正关心你的人，从来不需要等你生病了才来嘘寒问暖。那些突然之间对你热情似火、关怀备至的人，你可得格外留个心眼了。中国有句老话，叫事出反常必有妖，就是说一件事要是不合常理，那背后肯定有鬼。这种突如其来的温柔，往往都包裹着不为人知的目的。别被一时的甜言蜜语感动了，就忘了背后可能藏着的陷阱。人到晚年，最该守住的是一份清醒，一份冷静和一份恰到好处的边界感。你不欠任何人的，把自己照顾得健健康康、开开心心的，这才是对家人，也是对自己最大的负责。好了，
我今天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